我唱，对，是我们原本的贝斯老师唱，对，结果他力谋回庙里了，对，力谋高就了之后，我练看看好不好？唱的不好请见谅，因为他写的歌词其实有一点难唱。你也可以把它翻成客家话。没办法，这个翻成客家话还是没有办法唱。志宏老师是客家人，谢谢，好不好？那就把海南话的部分我们翻成台语，客家话翻成台语，不到海南岛，谢谢。如果你上 YouTube 去搜寻这首歌的话，它有一段非常精彩的舞蹈。我是台湾来的领导，家住在林口交流道。公司派我来海南工作赚钱养妻小，这里的美呀真多，看得我口水滴滴流。男人的天堂，天天下班夜场去报道。我对今后身高很好，大家咧唱，唔惊艰苦，身高七水开呀大大，我较吃会爽。为什么不到海南岛不知道身体不好？我没有去过。对，那我们要问看起来经验比较丰富的小雨老师吗？你有去过？你有去过？工作去过，所以为什么剥开2颗嫩椰子会边吃边笑？哦，吃东西就是一件开心的事。你要用麦讲，因为观众对，吃东西就会很开心。吃东西就会很开心，那等一下，那大香蕉在讲什么？大香蕉就是海南岛也是属于一个热带的地区。那为什么前面又绿椰奶，后面要大香蕉？因为它又有椰子，有香蕉。后面的白斩鸡又是什么？白斩鸡大家没听过吗？就是鸡，有吗？下去撒撒，这样可以吗？为什么这3个东西要串在一起？你要问黄明志啊。这个歌当初